五种不同口味的火鸡面，秒一个，加上鸡蛋。哎呀，掉地下了。双拼蛋配火鸡面，我们把这个蛋里放上火鸡面酱啊，好，够味儿，拌一下。配上咱家的火鸡面，太香了！露个封面，先露个火鸡面啊，黏黏糊糊，太好吃太辣了。我去吃大蒜了，都是酱料。